4月刚过，天儿就热得有点不像话了。毕竟在夏天，我们的命都是空调给的，所以选择空调一定要慎重。各大电商平台上不乏低价的空调产品，那么1000块钱的空调到底能不能买呢？我们以京东为例，1500元以下的空调品牌有歌林、乐金、韩电、樱花、中松、金扬子、科龙和奥克斯。这里除了樱花、扬子、科龙和奥克斯以外，基本都没听过，建议不要购买，否则出了问题投诉无门。然而，樱花和扬子虽然比较有名气，但是这里的樱花可不是我们所熟悉的樱花，扬子也不是那个扬子，没看人家叫金扬子吗？其实这些都是傍名牌山寨货，也建议不要购买。对比一番，也只有科龙和奥克斯还是可以选的。